在与卡戴珊姐妹同行的最新预告中，36岁的科勒卡戴珊承认感染新冠，病毒检测呈阳性。科勒卡戴珊用沙哑的声音说：“我刚发现我确实感染了新冠，有偏头痛的症状，咳嗽的时候我的胸口就像在燃烧。”金卡戴珊也在片中表现对姐姐病情的关心。据悉，科勒卡戴珊是一位演员、电台主持人、模特，同时也是一位女企业家。相比两位姐姐，科勒卡戴珊在娱乐圈的名气并不算大，但是她却因为卡戴珊效应被大众熟知，称只要某位球员找了卡戴珊家族的女孩做女友，他所在的球队就能夺冠。现在确诊的科勒正与汤普森同住，共同抚养两人的女儿，被网友调侃将日久生情。